参加护溪的民众及部落居民于南山溪周边捡拾散落溪闯及溪流中的垃圾，希望还给大自然原始美丽的风貌。仁爱乡孟古瀑布及南山溪流域一到夏天就吸引无数游客造访，人多也带来不少垃圾，造成的环境污染也影响这里的蝴蝶栖地及生态环境。孟古瀑布本来就很有名嘛，是需要去整理的，也要去维护的，不然真的是垃圾一多哦。你看今天我们就像踩了，随便踩都踩了两三袋，所以其实在这边垃圾还是蛮多的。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还蛮有意义的活动啊，然后带小孩子来认识我们的环境，那就是把溪流弄干净啊，不是只是玩水而已。当然小朋友的目的就是玩水，但我觉得在玩中可以让他们有一点对生态对自然应该有的概念。为了要保护孟古瀑布南山溪的环境生态，南丰社区发展协会与云科大合作发起近溪护与环保行动，希望透过活动让更多人注重生态保育及环境维护。水资源保育的概念要向下扎根，所以我们办理的近溪活动其实要借这个近溪活动来帮就是宣导民众一些爱护河川保护水源的一个工作这样子。那其实跟部落做结合是因为它是我们的保育社区，那其实也一直想要做南山溪的这个富裕的活动。我们不是一直是一直去利用大自然，我们也要懂得去回馈，然后也要懂得去保护保育。借由这个活动其实就是要唤起大家对这块土地的爱了，然后也要让他们尽一份心力去保护这个整个大环境。这次活动不少参与民众也带着孩子一起参加，希望让环保教育从小扎根，也还给大自然一个干净无污染的空间，让这里的生态可以永续发展。记者王昭胜南投县采访报道。